各位媒体小姐、先生，大家午安。非常抱歉，早上在海军司令部召开完这个记者会以后，我想后续还有一些这个进展，各位媒体陆陆续续也都打电话进来关切。在这个期间当中，我非常抱歉，一一接各位的电话。那因为很多的讯息陆陆续续的进来，那我们相关的目前初步的查证，也造成本国籍祥利生号黄姓船长不幸身亡。另外，在伤者的部分，经过送到台南市立医院以后，还有海军司令部以及相关的部门，也都在积极的协助来处理这件事情。首先，针对今天早上的海军金江级军舰，而且都已经出院。国防部对于这一次造成不幸身亡的船长，还有受伤的船员，表歉意，而且持续要求海军司令部以及相关的单位全力做好家属慰问以及后续相关应该协助的事项。在这一点，国防部绝对不会推诿责任。以上是我们国防部针对这件事件所做的一个说明。相信大家可能还有一些早上在记者会后再持续想要。发言人您好，我是自由时报涂俊明。是，我想起来您也证实说，就是这一枚雄三飞弹是有误击这一艘渔船的状况。那我想请问一下说，据目前就是国军的了解，海巡艇上面，那接下来我们的那个祥利生是由在旁边另外作业的另外一条渔船正利满号，然后把它拖带进到新达港。那所有的伤者是到安平港。那伤者刚才从发言人所讲的，那我们现在那个祥利生号啊，它现在已经大约在2点钟的时候已经进了新达港。那由于现在因为涉及到他们的船长身故的关系，所以说目前现场是在封锁的。我们海军的人员从外部来去做查看的时候，确实发现大概在船中的位置有贯穿的现象。所以说我们现在就现有的资讯来去研判，那应该就是我们金江军舰所发射的雄三飞弹所导致的状况，在此做一个说明。请。苹果日报记者陈培煌，早上有询问，但是现在还是想要询问，到底这次雄三这个飞弹被误射的那个程序，可以说明一下为什么会被误射？这个部分可以讲解一下，然后当时有谁在场？对，可以详细说明一下到底为什么会误射？好的，这个有关它的误射的，我们一般在做一个飞弹正常训练，在做一个保养，或者是在它的一个正常的保养的时候，我们都会有所谓的系统的连线的测试。那由于他们今天要执行的是出海，要执行他们的那个甲类操演，甲类操演在此先跟各位媒体朋友做一个说明，因为有部分媒体朋友今天早上也是在问我们。那我们海军有分成这个甲类操演，简单的讲就是上级对于我们的舰船要实施它的一个战备能量的一个检验，然后去了解它的一个战备的一个情形。所以船上在做这个相关的一个装备的一个连线测试，在这个测试的过程中间，确实同今天早上所讲的，我们的操作手以及他部位的相关的人员，确实没有按照他们的既定所定的程序来执行，所以说才会导致了飞弹的那个误击的事件发生。这整个事情确实是一个个案，也是因为人员的疏失所造成的。在此跟各位做一个报告。你好，东升陈雪峰提问。那我想请教一下说，因为这样的误击，那只是想说那个飞弹打到船体是不是产生怎样的情况，可以再帮我们说明一下？另外说，那我们现在惩处的情况怎么样？谢谢。好的，就这2个部分啊。第一个，刚才我有跟您报告了，那个飞弹是贯穿了
它整个船身。目前我们从外观上面来看，我们还没有进一步的登船，是因为现场的一个封锁的现象，所以说我们从外观上面来看，它是做了飞弹是做了贯穿，然后所谓的惩处的部分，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要把所有的事件再去做一个厘清。那跟各位媒体朋友所报告的是说，我们会进行相关的，会尽快的做我们的惩处的作业。如果说涉及到法律的责任，我们是依法就责。日本共同社柯树林，我想问一下，你刚刚说那个这个飞弹贯穿的这个渔船是可以讲说它是直接击中这个渔船，然后这个渔船是整个都解体分成2半嘛，就是它的情况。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像这样子飞弹射中就是这个渔船这样子的这个几率，还有以前有发生过这样子的状况，就是误射的，然后打到其他不是应该要打的目标，这个以前有发生过吗？谢谢。好的，这一次我们算是雄三飞弹在这一次的事件上面啊，在做相关的测试上面，应该讲说是我们海军的首例啊，是一个个案。那至于说刚才您有提到的，就是有关是否有断裂的，因为它的我们讲它大概是在船的那个中段的部分，它做了贯穿，但是船体的浮力还在，所以说它是由另外一条渔船所拖带回新达港的，所以说它并没有任何的解体的现象，确实是有损伤。怎么样的几率？是指命中率吗？还是行驶中的渔船？对，然后被飞弹打到。如果说是我们在正常的一个操演的状况下，或者说媒体朋友比较熟悉的，我们会有相关的一个在东部海域进行相关的演训的时候，其实我们会花非常多的时间做海上的目标的。我们会去尽量会去做一个劝离，我们希望在所有的海上的目标都是在一个非常安全的状况下，非常亲近的状况下，我们才会执行这样子的一个飞弹的一个射击。这是我们平常在做正常射击的程序的时候，我们的安全的措施。那由于今天是在一个误射的状况下，所以说当飞弹发射出去之后啊。各型飞弹在攻船飞弹的设计，它本身就是会有一个搜索的一个区域，它会在这个区域之内去做目标的搜索。所以说我们也是这个是飞弹它本身的一个功能。所以说所谓的是否它跟炮弹的方式是不一样的，所以这样子等于是那个我们现在所了解是该渔船当时也就在我们假设的一个位置上面，所以说造成这个误击事件。不好意思，我是民视的记者，我姓严。我想要问一下，就是说，在我们误射的情况发生之后呢，听说这个中国方面的地面的雷达好像出现异常的讯号产生，这个状况可以帮我们说明一下吗？那是不是关系会变得比较紧张一点？是的，这个在此跟各位做一个说明，我们都有掌握共军的基建的状态，都没有任何的异常。那有关现在在外面的报道的部分都是与事实不符的，在此做一个厘清，谢谢。路透社这边只是想 follow up 一下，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现在我们这边没有什么任何风险关于中共误解我们这次的误射吗？我们目前在整个状况的掌握上面，它的中共的基建是没有任何异常。中央社想请问，因为有媒体提到说，这个是为了7月的海军精准射击准备，然后有准备邀蔡总统去校阅，那可以请参谋长说明一下吗？好的，他今天这条船的任务就是我刚才跟您报告的，他今天就是一个我们甲类操演验收的一个准备，他这艘舰它并不是在我们的在预化后续的精准武器飞弹射击的兵力之一，它只是一般的一个验收任务。
日本产经新闻江雅琪，3个问题请教。第一个问题是，为什么在目标海域会有渔船？第二个问题是，是渔船的过失，还是说目标设定上是有过失？第三个问题是，从飞弹发射，然后到误击渔船，然后飞弹的射程是多少？谢谢。好的，在此跟您报告一下，刚才我也做了简单的说明。如果是在我们平常的对飞弹的射击来讲的话，我们一定会在确认水面的状况不会有其他的一些的水面目标的时候，我们才会做这方面的试射。那今天就是因为操作手的疏失，他没有按程序来进行，所以这个变成一个误射的状况。所以在误射的状况发生的时候，在它的所设定的预想的一个位置点上面，其实并没有完成这方面的安全的措施，所以说才会造成这个憾事。那有关您刚才提到的是否为渔船的过失，因为这个是我们我们自己本身操作人员的疏失才会造成这个事件，应该责任都是在我们海军的部分。好，还有没有哪位？你好，中天李义璇，想要请问一下就是讲到那个是操作手的疏失，那请问这样的程序它是有经过怎么样的过程？是不是有一个盖子，或者是要做插钥匙一个动作？怎么会去做到一个误触的动作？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今天早上的时候有讲到飞弹它有自毁装置，那么今天它那个飞过去的时候，它是当场就已经先自毁了一个动作吗？谢谢。有关操作的保险的部分，这个在我们的各项的精准武器一定有它的一个安全的保险，这是跟您做报告的，绝对不会说任何一个人员随意的操作，他就能够把这个飞弹的射击出去啊。那第二个问题可不可以再重复一下？抱歉。就是今天上午有提到说飞弹它是有装置自毁装置，是自毁装置。那么它今天射出去之后，它就是已经有执行这样一个动作吗？有关在自毁的部分，我在此跟各位再简单的说明一下，我们这一型飞弹确实有自毁的装置啊，它本身在设计上面就是有一个安全性的，还有在它的战术上面的考量。那有关这一个部分，如果说因为我现在如果再继续跟各位报告的话，因为涉及到弹的本身的一个设计的部分我不便在此都跟各位再做进一步的报告，但是我可以很肯定的跟各位报告，它是有自毁的装置。谢谢。好，还有哪位来？参谋长您好，我自由时报涂俊明第2次提问。我想再询问几个小细节部分，就是说，所以说这一枚雄3飞弹它是贯穿渔船，但没有引爆，对不对？我们目前从实际的观看它的渔船的状况的话，它是中间贯穿。OK， 没有引爆。是。好，那个参谋长，我想再询问一下，就是说，因为刚才其实您一直您有提到说，就是这个部分是操作手这一部分的那个操作疏失的部分。那请问一下，就是这个部分的话，那他的直属长官或者是他上级，目前据你们调查，是不是有哪些连带责任这样子？那还有另外一个问题是，可能比较政治层面问题，就是说，今天那个王定宇跟王义凯就指说蔡正元前委员就是有先获知这个消息，那他是否有涉及到泄密的部分？这样，谢谢。有关在连带责任的部分，这个是一定将来我们在做疏失检讨的时候一定会纳入了。那至于说您刚才提的第2个问题的话，那个我们等事情都之后再做说明。是，谢谢。您好，那个日本产经新闻张雅琪第2次发问，刚才请教的第3个问题就是，请问飞弹从发射到误击渔船，然后总共射程是多少？谢谢。这个今天早上也因为今天早上部分的媒体朋友，我们当时也有把实际的一个射击的路径就做一个，它是大概是在左营港的方位3-1洞然后是40海里。参谋长，苹果日报记者陈培华。是。您刚刚讲说是操作手的问题吗？我有2个问题，一个是这个操作手他
入伍多久？他的经验这方面可以说明一下吗？另外就是说，所谓的安全的保险的机制，它是因为切换钮没有切换，所以才会造成误射吗？它是一个中式如果说是以一个中式的话，在一个飞弹的操作手来讲的话，它应该是在训练上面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我还是讲说，它在整个操作程序上面的，还是它在操作程序上面的疏漏才造成的。那这个部分，海军司令部已经派专案小组到下面去调查，因为确实从早上我们就要把所有的事情要去做还原，是还原之后，因为我们还要再做一些更详尽的一些的确认，是。喂，你好。喂，你好 ，TVBS 叶玉福，想先请问飞弹现在找到了吗？然后那操作手一人所为吗？那今天的舰长是谁？今天值班的主管是舰长还是副舰长？那另外想请问是8点30分操演8点30分进行甲级操演，那这个事情是发生在8点15分，为什么提早就发生？为什么接火线？那目标我们了解，目前以往来讲不会设在台湾海峡以西的部分，那这次为什么会设在那个地方？原本预想的目标是什么？好的，在此做一个说明就是他今天早上的，我们所了解的是他的甲类操演的时间是在10点钟，所以说那个时间点他们8点钟开始就是做船要出港前的准备，那也会做装备的检查，在此做一个说明。所以说这个事情他们是在8点15分所发生的第二个就是有关接了火线的部分，您刚才所提出的这个质疑的部分，这也是我们现在在调查的方向。我们希望能够尽快把所有的事情都调查完毕之后，完成我们的那个行政的调查以利后续我们的各项事务的处理。我们这个有纳到我们的调查的方向里面去。我们在正常程序，如果说正常程序的时候，他在那个时间点的时候，他们是有一组人在执行操作。那这个是一定，我们后面也会针对说，在他执行这个操作的时候，他的督导部位的这些的士官或是军官，是否在他的一个职责的部位上面有去做这个督导，也就是是否大家都是在正常的一个操作、相互的监督状况下，我们也是列入为我们后面在调查里面的一个方向，这是一定会调查的。飞弹它飞越过去之后，应该都已经坠海了。是，它是一个那个负浮力，它会沉下去的，是。那个日本共同社柯楚林第2次发问，你刚刚说那个飞弹已经坠海，然后沉下去，那我们要准备把它打捞上来吗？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你刚刚讲说8点15分发生这件事情，那个是指说飞弹射出去的时间是8点15分，还是说打到渔船的时间是8点15分？打到渔船是几点？好的，我们现在按照船上所回报的资料是8点15分发射出去。是。那至于说那个飞弹打捞的问题我们是这个部分我们后面我们再研究看看，我现在可能没有办法回答您的问题。是。我们现在就是说，因为它的位置点因为我们是一个预置的位置点，所以说精准的时间在我们的系统上面是看不到的，所以说我没有办法确切的回答您说是几点几分要达到的。换另外一个方式问好了，就是说，因为它是那个超音速的，所以8点15分从左营港射出去到那个地点需要多久？我今天早上有跟各位报告了，大概2分多钟。三立新闻网卢冠飞想要请教一下，刚刚讲说这个弹射出去之后贯穿了渔船，是它不引爆是正常的现象吗？因为它有航母杀手的称号，它打中了渔船，它不会引爆吗？再跟您说明一下这个
这个第一个我们一般飞弹的设计啊，一般飞弹包括国外的飞弹的设计，它在设计上面的话，我们在设计上面都是它会有延迟引信，可能很多军武专家他们都了解为什么要军武引信。当你贯穿进去之后，经过一些时间的延迟，它就会在里面引爆，可以引起更大的一个损伤效果。那我们现在研判，因为本身这个渔船它并不是一个那个算是应该讲说它的整个设计上面它是非常算是比较轻薄，甚至说它的钢板的甲板的部分呢，也不是这么样的一个坚实，所以说在一个高速的一个状况下的话，贯穿是合理的。有没有？发言人，我下一个问题想要请教您哦，因为今天的 timing 真的很敏感啊。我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吕品，今天是中国共产党建党95周年的日子，所以在这个时机点，虽然你们一开始就定调是误射，可是我们要怎么样取信于对岸，甚至整个国际，这是一个误射，不要为两岸现在这么低档的关系增添变数。好，刚才所讲的，在我们这个麦克风，谢谢参谋长。刚才我们参谋长已经把整个事件的始末，大概我们初步调查的情况，已经跟各位做过说明。跟这个党庆，有些媒体硬要把它扯在一起，我觉得是完全是臆测，也是无稽之谈。那纯粹在我们处置的过程当中，初步调查，的确就是我们的士官在执行的时候没有按照程序步骤要领，相关的干部，刚才的各位媒体记者所提问的，是不是还有其他应该要尽到责任没有尽到？这就是我们调查的重点。所以跟一些所谓的政治上的动机，是不是要造成这个周边情势的这种危机？完全不是这样的。在这里谢谢您给我们这个机会做一个澄清说明。还有没有？好，来请。我是全球防卫杂志宋玉宁啊，我想请问一下那个参谋长，是没关系。就是有关于刚刚您提到那个延迟引信的部分啊，那我想说确认一下，就是说第一个是那代表是不是这一枚飞弹它的弹头基本上已经完成被炸，它的引信有启动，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因为刚刚有稍微提到说它是预设的一个目标，那所以是不是它其实有把模拟预设的这个目标资料其实已经有输入到飞弹里面？还有第三个就是说，它的飞弹上面的巡标器是不是已经启动了，所以它能够锁定这艘渔船？谢谢。好的，在此做一个说明哈，就是有关这一部分啊。今天早上有跟各位报告的，就是说，我们这一颗飞弹它出去之后，早上我们也有说明呢，就是说一般飞弹来讲，您刚才非常的专业，有提出来说它有巡标器，还有所谓的被射被炸的这样子的开关。那也就是说，它现在在这颗弹出去之后啊，我们基本上我会个人判断是这些装备都有开启。那至于说您的疑问，我们这一次也协请中科院要做进一步的了解我们希望说把所有的各项的事情，从各个面向不同的点媒体所关切的，我们都会纳入我们的研究的范围、检讨的范围之内。好，谢谢。参谋长您好，想请教的问题，第一个是我们这枚弹，我们会不会想办法把它捞回来？就是如果它弹头没有爆的话，我们会不会担心说，将来如果被其他的国家或地区把它这个弹捞走，可能会使得我们一些技术情报的外流？这第一点。第二点是今天那个立委蔡适应他就有提到，他是说他访问了先前在舰艇上服役的弟兄，是提到说
就是船上就是接到飞弹发射箱，基本上它的这种射控线跟火线是分开的，就是说射控的资料跟最后射击给它的这个指令其实是2条线，而火线平常通常是断路，就是平常它是不接上的，而接上的接头是必须要由舰长核可才可以把那个接头拿出去插上去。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今天的甲操的科目，不管是10点钟以后或者是10点钟以前的装备检查，它需不需要，就是说我们在模拟去攻击一个用飞弹攻击一个目标的时候，在这个在今天早上的整个科目里头，有没有按照标准的 SOP 需不需要把这个火线插上去，就是让飞弹进入真正带射的一个状态？好的，这点我来先说明一下，就是有关弹头回收的部分。弹头回收我们会先从请专业的单位，我们还是请中科院，就是在这一枚的弹，当它做了撞击到目标之后，它对它的机敏的飞弹弹头上面的这些机敏的资讯或者说器材啊，他们所担心的部分有哪些？还有经过专业判断之后，我们再来做后续的是否要评估所谓的收回的部分。那第二个就是您刚才提到的所谓接头的部分，就是可能就是弹跟系统相互彼此之间的。那就我所了解，就是说我们在一个以雄2或雄3系统来讲的话，我们在操演的时间点，如果说我要跟飞弹连线，我如果说要跟飞弹连线，或者说做模拟它的一个信号的时候，在我们的那个操演的那个程序上面，会接上它的火线的这个所谓的接头。那火线的接头，它也会接到它的一个训练模拟仪上面去，这样子都有各种不同的配套的方式。那今天他们是确实有按照程序去领取了火线的接头而接上去。如果说是没有火线接头，它是不可能有这样子的误射的状况。是做一个说明。是央广记者肖兆平第一次发问哦。这个飞弹发射出去之后，在澎湖的防空单位是不是有立即的一些因应跟准备？那第二个部分想要确认一下，这枚飞弹到底是直接击中船体，还是它的碎片击中船体以上？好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在澎湖的所谓的飞弹单位这一点我可能还没有办法在这个阶段回复让您知道这一点那第二点有关在那个是否是它的碎片击中或者是所谓的命中，我们现在只能说从它的一个船损坏的情形了解到说应该是有一个实体把它贯穿了。那至于说是碎片或者所谓的弹头，我们必须等后面能够登船之后再请相关的会去共同会勘，然后再了解实情。是。不好意思，我是台视的何庭欢。想请问一个小问题啦，是我们讲说这个飞弹上面本身拥有自毁装置，那它击中渔船的时候呢，中间的时间是2分钟时间，那为什么在这2分钟之内没有让它自毁？这样可能就可以避免意外的发生。好的，这一部分也是我们现在要做后续的厘清的。我们讲说今天有很多的事情，我们都必须，因为不管是刚才媒体朋友所都关注的，其实我们现在就是在做专案调查的一部分，所以说这也是我们的必须把它纳入我们的专案调查的部分。所以说这一部分我现在可能没有办法直接的跟您回应实际的一个状况。是。不好意思 ，TVBS 叶玉福第2次发问。那想请问操作手的阶级？中士。那另外舰长的名字能透露吗？我正好没带他的资料。我正好没带，抱歉。所以名字也叫不出来吗？我现在叫不出他名字来。是。那不好意思，最后再请教一个问题，这个可能请发言人回答。部长有下一步打算吗？你对不起，你刚才的提问是？部长有下一步的动作跟打算吗？谢谢您提到这个问题。现在目前最重要的，除了部长表达歉意以外，那另外也指示了相关的单位
现在我们最重要的承担起责任，先把有关这些身亡的船长以及这个受伤的人员做好这个家属扶助，后续相关的赔偿的作业。另外要调查事实的真相，用勇于承担的态度来面对我们也会勇于检讨，针对这次的事件，避免尔后这样的事情憾事再度的发生。好，还有没有？参谋长，你早上有讲说那艘船上面没有自毁的装备，所以这样才是，但是那艘飞弹上面有，你早上是这样讲，所以这样才是导致它没有办法立即自毁的原因吗？因为我早上有这样讲，我做这个联想。对，早上我是在跟各位报告的时候就是说，我们这型飞弹确实有自毁的装备确实有。那这个自毁的装备，它本身在设计的时候就已经有考量，它在紧急状况的时候或偏离它的一个飞行的路径的时候要下达自毁的装置。所以我们现在也是必须要把所有的实情要了解之后，我现在才能够再次的回答您因为这个我必须要等整个行政调查比较明确之后，再来去做后续的报告。参谋长您好，中天新闻李玉璇第二次提问。像您刚刚提到说它有那个自毁装置，那这一切都还在调查当中。可是从事发到现在已经差不多8个小时左右了，你们还在持续的调查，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有一个最初的结果出炉。那另外就是说，你们还是会认为说整个事情的责任是归咎在那位操作手中士身上吗？还是说他整个一整个团队的人都有问题？谢谢。我们所在检讨的面向绝对不会只单独的在一个人的身上，因为他们在这样子的程序上面，其实是有各个层层节制的一个相互的监督督导的，所以说我们会就相关的在整体运作上面有关的人员，我们都会去做这方面的了解之后，然后再去针对所有的事情去把它去做一个厘清，绝对不会只针对一个中式的操作手。好，还有没有？参谋长您好，大爱新闻汤道顺。我们这样说，可不可以这样理解？就是我们海军接连发生了这么多事情，我们的军纪是不是涣散了？或者是说我们的螺丝是不是该要再上紧了？好，针对这一个部分近期可能大家都会非常关切海军所造成的一些事情，但是我必须强调就是说，针对每一个我们所发生的个案，我们都会非常坦然的面对，我们也会虚心的检讨。但是在我们海军整体上面的话，最近期也非常多媒体朋友也在关注其实我们有非常多的人还是兢兢业业在他的工作上面他还是希望把他的在工作上面的表现做到最好。在此跟您做个说明这个是一个个案。好，还有吗？还有没有问题？还有问题的有没有？好，没有的。好，谢谢。在这里首先还是感谢各位媒体的关切，尤其最近国军大家所关切有关士气的问题那刚才参谋长也特别提到，我们所有的大部分的这个国军的官兵弟兄姐妹们都是兢兢业业的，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面恪尽职责。那也希望这些个案我们都会坦然的面对，虚心的检讨，希望把做不好的地方坦诚的检讨之后做个改善，让我们大部分的人都能够以国军为荣。这个是我们未来持续要做的。今天也谢谢各位的参与。好，谢谢。今天的记者会到此。做到一个误触的动作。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今天早上的时候有讲到飞弹它有自毁装置，那么今天它那个飞过去的时候，它是当场就已经先自毁了一个动作吗？谢谢。有关操作的保险的部分，这个在我们的
各项的精准武器一定有它的一个安全的保险，这是跟您做报告的，绝对不会说任何一个人员随意的操作，他就能够把这个飞弹的射击出去啊。那第二个问题可不可以再重复一下？抱歉。就是今天上午有提到说飞弹它是有智慧装置的，是智慧装置。那么它今天射出去之后，它就是已经有执行这样一个动作吗？有关在自毁的部分，在此跟各位再简单的说明一下，我们这一型飞弹确实有自毁的装置啊，它本身在设计上面就是有一个安全性的，还有在它的战术上面的考量。那有关这一个部分，如果说因为我现在如果再继续跟各位报告的话，因为涉及到弹的本身的一个设计的部分我不便在此都跟各位再做进一步的报告，但是我可以很肯定的跟各位报告，它是有自毁的装置。谢谢。好，下面哪位来？参谋长您好，我自由时报涂俊明第二次提问。我想再询问几个小细节部分，就是说，所以说这一枚雄三飞弹它是贯穿渔船，但没有引爆，对不对？我们目前从实际的观看它的渔船的状况的话，它是中间贯穿。OK， 没有引爆。是。好，那个参谋长，我想再询问一下，就是说，因为刚才其实您一直您有提到说，就是这个部分是操作手这一部分的那个操作疏失的部分。那请问一下，就是这个部分的话，那他的直属长官或者是他上级，目前据你们调查，是不是有哪些连带责任这样子？那还有另外一个问题是，可能比较政治层面问题，就是说，今天那个王定宇跟王义凯就只说蔡正元前委员就是有先获知这个消息，那他是否有涉及到泄密的部分？这样，谢谢。有关在连带责任的部分，这个是一定将来我们在做疏失检讨的时候一定会纳入了。那至于说您刚才提的第二个问题的话，那个我们等事情都之后再做说明。是，谢谢。您好，那个日本产经新闻江雅琪第二次发问，刚才请教的第三个问题就是，请问各位媒体小姐先生，大家午安。非常抱歉，早上在海军司令部召开完这个记者会以后，我想后续还有一些这个进展，各位媒体陆陆续续也都打电话进来关切。在这个期间当中，我非常抱歉，一接各位的电话，那因为很多的讯息陆陆续续的进来，那我们相关的目前初步的查证，也造成本国籍祥利生号黄姓船长不幸身亡。另外，在伤者的部分，经过送到台南市立医院以后，还有海军司令部以及相关的部门，也都在积极的协助来处理这件事情。首先，针对今天早上的海军金江级军舰，而且都已经出院，国防部对于这一次造成不幸身亡的船长，还有受伤的船员，表歉意，而且持续要求海军司令部以及相关的单位全力做好家属慰问以及后续相关应该协助的事项。在这一点，国防部绝对不会推诿责任。以上是我们国防部针对这件事件所做的一个说明。相信大家可能还有一些早上在记者会后再持续想要。发言人您好，我是自由时报涂俊明。是，我想起来您也证实说，就是这一枚雄三飞弹是有误击这一艘渔船的状况。那我想请问一下说，据目前就是国军的了解，海巡艇上面，那接下来我们的那个祥利生是由在旁边另外作业的另外一条渔船郑利满号，然后把它拖带进到新达港。那所有的伤者是到安平港。那伤者刚才从发言人所讲的，那我们现在那个祥利生号它现在已经大约在2点钟的时候已经进了新达港。那由于现在
因为涉及到他们的船长身故的关系，所以说目前现场是在封锁的。我们海军的人员从外部来去做查看的时候，确实发现大概在船中的位置有贯穿的现象，所以说我们现在就现有的资讯来去研判，那应该就是我们金江军舰所发射的雄山飞弹所导致的状况，在此做一个说明。请。苹果日报记者陈培煌，早上有询问，但是现在还是想要询问，到底这次雄山这个飞弹被误射的那个程序可以说明一下，为什么会被误射？这个部分可以讲解一下，然后当时有谁在场？对，可以详细说明一下到底为什么会误射。好的，这个有关它的误射的，我们一般在做一个飞弹正常训练，在做一个保养，或者是在它的一个正常的保养的时候，我们都会有所谓的系统的连线的测试。那由于他们今天要执行的是出海，要执行他们的那个甲类操演，甲类操演在此先跟各位媒体朋友做一个说明，因为有部分媒体朋友今天早上也是在问我们。那我们海军有分成这个甲类操演，简单的讲就是上级对于我们的舰船要实施它的一个战备能量的一个检验，然后去了解它的一个战备的一个情形。所以船上在做这个相关的一个装备的一个连线测试，在这个测试的过程中间，确实同今天早上所讲的，我们的操作手以及他部位的相关的人员，确实没有按照他们的既定所定的程序来执行，所以说才会导致了飞弹的那个误击的事件发生。这整个事情确实是一个个案，也是因为人员的疏失所造成的。在此跟各位做一个报告。你好，东升陈雪峰提问。那我想请教一下因为这样的误击，那只是想说那个飞弹打到船体是不是产生怎样的情况，可以再帮我们说明一下？另外那我们现在惩处的情况怎么样？谢谢。好的，就这两个部分啊。第一个，刚才我有跟您报告了，那个飞弹是贯穿了它整个船身。目前我们从外观上面来看，我们还没有进一步的登船，是因为现场的一个封锁的现象，所以说我们从外观上面来看，它是飞弹是做了贯穿。然后所谓的惩处的部分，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要把所有的事件再去做一个厘清。那跟各位媒体朋友所报告的是说，我们会进行相关的，会尽快的做我们的惩处的作业。如果说涉及到法律的责任，我们是依法就责。日本共同社柯树林，我想问一下，你刚刚说那个这个飞弹贯穿了这个渔船，是可以讲说它是直接击中这个渔船，然后这个渔船是整个都解体分成两半吗？都没有任何的异常。那有关现在在外面的报道的部分都是与事实不符的，在此做一个厘清，谢谢。路透社这边只是想 follow up 一下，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现在我们这边没有任何风险关于中共误解我们这次的误射吗？我们目前在整个状况的掌握上面，它的中共的基建是没有任何异常。中央社想请问，因为有媒体提到说，这个是为了7月的海军精准射击准备，然后有准备邀蔡总统去校阅，那可以请参谋长说明一下吗？好的，他今天这条船的任务就是我刚才跟您报告的，他今天就是一个我们甲类操演验收的一个准备，他这艘舰它并不是在我们的在预化后续的精准武器飞弹射击的兵力之一，它只是一般的一个验收任务。日本产经新闻江雅琪，3个问题请教。第一个问题是，为什么在目标海域会有渔船？第二个问题是，是渔船的过失，还是说目标设定上是有过失？第三个问题是，从飞弹发射然后到误击渔船，然后飞弹的射程是多少？谢谢。好的，在此跟您报告一下，刚才我也做了简单的说明。
如果是在我们平常的对飞弹的射击来讲的话，我们一定会在确认水面的状况不会有其他的一些的水面目标的时候，我们才会做这方面的试射。那今天就是因为操作手的疏失，他没有按程序来进行，所以这个变成一个误射的状况。所以在误射的状况发生的时候，在它的所设定的预想的一个位置点上面，其实并没有完成这方面的安全的措施，所以说才会造成这个憾事。那有关您刚才提到的是否为渔船的过失，因为这个是我们我们自己本身操作人员的疏失才会造成这个事件，应该责任都是在我们海军的部分。好，还有没有哪位？你好，中天李义璇，想要请问一下就是讲到那个是操作手的疏失，那请问这样的程序它是有经过怎么样的过程？是不是有一个盖子，或者是要做插钥匙一个动作？怎么会去做？这是他的情况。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像这样子，飞弹射中就是这个渔船这样子的这个几率，还有以前有发生过这样子的状况，就是误射的，然后打到其他不是应该要打的目标，这个以前有发生过吗？谢谢。好的，这一次我们算是雄三飞弹在这一次的事件上面在做相关的测试上面，应该讲说是我们海军的首例是一个个案。那至于说刚才您有提到的，就是有关是否有断裂的，因为它的我们讲它大概是在船的那个中段的部分，它做了贯穿，但是船体的浮力还在，所以说它是由另外一条渔船所拖带回新达港的，所以说它并没有任何的解体的现象，确实是有损伤。什么样的几率？是指命中率吗？还是行驶中的渔船？对，然后被飞弹打到。如果说是我们在正常的一个操演的状况下，或者说媒体朋友比较熟悉的，我们会有相关的一个在东部海域进行相关的演训的时候，其实我们会花非常多的时间做海上的目标的。我们会尽量会去做一个劝离。我们希望在所有的海上的目标都是在一个非常安全的状况下，非常亲近的状况下，我们才会执行这样子的一个飞弹的一个射击。这是我们平常在做正常射击的程序的时候，我们的安全的措施。那由于今天是在一个误射的状况下，所以说当飞弹发射出去之后各型飞弹在攻船飞弹的设计，它本身就是会有一个搜索的一个区域，它会在这个区域之内去做目标的搜索。所以说我们也是这个是飞弹它本身的一个功能。所以说所谓的是否它跟炮弹的方式是不一样的，所以这样子等于是那个我们现在所了解是该渔船当时也就在我们假设的一个位置上面，所以说造成这个误击事件。不好意思，我是民视的记者，我姓严。我想要问一下，就是说，在我们误射的情况发生之后呢，听说这个中国方面的地面的雷达好像有出现异常的讯号产生，这个状况可以帮我们说明一下吗？那是不是关系会变得比较紧张一点？是的，这个在此跟各位做一个说明，我们都有掌握共军的基建的状态。